这边，那三爷在河里边捡了个狗，捡了个狗，我给他拿点狗粮，你给他送去可以吧？我给你挖点狗粮啊。走，回来，你走那么快干什么？走慢点，走慢点，别走那么快，慢点，慢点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，别走那么快，回来，走那么快的。这里，走，吃了饭呢？还吃啊？啊？还得饿不着，饿着吃。不饿。哎，抓了好多的。我，你得放在水里搞。来，抓着来来，看着吃。来来来来，进来进来，你别吃它了。别说。咱不吃的，吃吃香，香咱吃，那咱吃了吧，香了他吃，别忘了给他水。那他吃了吧那。挂在这个地方，围着挂着，那长得那时候啊，我给你挂在这个地方啊，行行啊，吃了你再到那吃去，啊行，下次再拎到一拎那就跑了，行，好的，下回我给你回来。看吃了了吧，啊，吃了了。那你休息去了吧？去了。哪里去了？嗯。看，吃了了吧？你这个狗是从河里头？在河里头。在河里边捡的。啊。别习惯了，俺上头溜达玩去了。哦。哎，现在我这咋整？以后就听那狗叫，你看这在地下跑的。哎呦，我一看，哦，这是谁扔的？不愿要了。哎，捡的嘛，我不捡过，这一唱着就得饿死。哦，这是谁把这个狗？这好赖的，好赖的，也是个生命。对。
谁把它拽了，把它扔掉了？这是。这前的，这狗长是长不大哈。嗯。那长了就个玩意儿似的。你看，我给它抓了一把狗粮，它都吃了了哈，都吃了了，抓一把都吃了了。这玩意儿不能给它多了。这一吃能吃多少？不，你吃了以后，它一喝水就胖上了。就跟豆子一样，他吃的多了，他这胀的哈。是是，跟那捏的一样。捏个的这么一大捏的也行。香，这个东西他爱吃。菲菲啊，你给他玩去，给他玩去，去。给小狗玩去，去，给他玩。这是个母狗。哦，过来过来。哎，整个清空。不咬他，坐下，坐。哦，咱们让我给他治了个狗窝。嗯，我塞那里头。这狗小，它那钻里头去了，你狗大也钻不里头去啊。嗯。跟个猫似的，哎。喂，来装里的，搁里边。那谁子不能，他不能带你走，咱得跑。哎，老婆，别出来，别出来。这是你的窝，这是你的窝。
嗯